线啊，对吧？啊，这抛线的话呢，那这个是0点啊，0点啊。好，然后这个是 y 平方等于4cx， 好，那是交点 F 呢 C0啊，然后射过去，那它一定会往这边平行。好，那上一次的话我们已经证明了，就是说这个法线我有求出来嘛，然后的话我两个啊给它 dot， 那我可以求出这个阿法，啊这个叫阿法不让。上一次我们已经证明了嘛，证明说 cosine 呢阿法哈是等于多少呢？是等于根号哈 c 除以呢那个交半径，哦 c 除以 d， 哦交半径我们写成 d， 哦就是点的哈到达那个交点的距离，哦这是交半径。好，那我们现在呢同时也要证明什么？证明呢 cosine 呢阿法 prime 哈，它也是呢 c 除以 d 啊，对吧？好，那如果我证明完了以后，那我就证明说呢，这入射角会等于反射角，对吧？所以就证明说它射出来的话一定会平行于呢主轴。好，那上一次的话呢，我们已经有讲过嘛，哈，这个就是说，我们再写一次啊，哈，这4cx 减掉 y 平方等于0，那我令这个是等于 f， 然后我可以求呢上面的呢那个呢法向量。哦，上面切线的法向量，哦，这我令它等于 f 嘛，对不对？好，然后我就 run f 呢 ，run x 等于多少呢？等于4c 啦。run f 呢 ，run y 等于负2y。好，那我代零，好，假设这一点哈是 s0 y0嘛，是不是这样子？好，那这样子的话呢，那这个法向量哈，法向量 n， 哦就等于多少呢？4c 哈。我要取2c 好了，2c， 它跟负 y0嘛，对不对？好，那这个方向，因为我 x 方向取正的嘛，所以它法向量是往这个方向。好，然后我要dot的呢这个方向，我dot的这个方向。那这个方向的话呢是多少呢？这个方向我们叫 A1 好了。好，这个地方叫 A1 好了。好，这个随便给个名字了啊。好，那 A1 的话多少呢 ？A1。哦，它就等于多少？就等于这一点减这一点，我就 c 减 s0， 对不对？哦，然后呢，这一点减这一点，还有这一点减这一点，负 y0。我跟你讲哦，这公式参考书没有，这是蔡老师的料理哦。我第一年把这个东西弄出来以后的话，还没什么题目。后来我发现的话，其实题目也不少。现在新出来的题目的话，用这个公式做的话，也是很夯的。等一下的话，我要找几个就是别的高中考过的题目哈，用这个公式做给你们看。当然不用这个公式也可以做了哈，因为我有再看看他们那个，就参考书他们是怎么解的，他们是利用其他的方法解，好，其实其他方法也不错。好，那这个呢，能够联系呢这个入射角，它跟呢交半径这个关系是我认为是重要的。好，那没问题的话，那我就现在这个 cosine 呢，阿法不让嘛就等于多少？就等于 n1 dot n 嘛这个是等n1 大小，乘以 n 大小，是不是这样子？等一下的话，我再用一个比较好的方法。就是我这个是要证明的，这两个一样的。证明完它一样了以后，我可以用另外一个方法，更简单的方法求出它的答案来。求出它的答案来。好，那这个呢？这dot的话等于多少？这dot起来等于多少？就等于2c s 减 s0嘛，对吧？加多少呢？负 y0乘以负 y0，就是 y0平方啦，是不是？然后 n1 的大小，这个大小等于多少？等于 c 减 s0平方嘛加上呢 y0平方，乘以呢这个大小，这大小是4c平方加呢 y0平方啦 ，y0平方。但是我知道的话呢 ，s0 y0是在上面嘛，所以我就知道
y 零平方是等于4cS 零，然后把它带进来，带进来的话呢，就等于4c S 零了。好，那你看这里有4cS 零嘛，这里有负2cS 零，所以减掉以后就剩下什么？这变加的，剩下2cS 零，剩下2cS 零，所以这里就变加的。所以这个就变成2c被 x 不对，这 c 减 s 零，这里写错了c 减 s 零嘛那4cS 零这负2cS 零一加起来变成正 2cS 正 2cS， 所以这里变加的，加 s 零，这样问题没问题吧？好，再来你看这个这个等于多少？这个是等于4cS 零，对吧？4cS 零。这个的话交叉相乘以后的话有一个负2cS 零，那我一加的话变成正2cS 零，所以里面的话就变成变成是 x 变成 c 加多少呢 ？c 加 s 零，里面就变成 c 加 s 零的平方。这个呢？这个是 y 零平方的话是这个也是4cS 零嘛？4cS 零对吧？那我可以把4c抽出来。这个的话我先抽出来，根号跟那个平方可以约掉嘛，变成 c 加 s 零。那这两个又可以约掉。那这两个约掉的话，我4c可以抽出来嘛？抽出4变成2根号 c， 然后乘以多少呢？4c 抽出来变成 c 加 s 零嘛 ，c 加 s 零，这样子。没问题的话就2消掉嘛，2消掉 c 除以根号 c 就是根号 c 啊。这是什么东西啊？这个就是该点到达准线的距离啊，对吧？x 零的话就等于这一段嘛，这一段是 s 零嘛，对吧？这坐标是 s 零嘛，这是原点嘛，s 零，对不对？这个是 c 啊，就是说这是什么东西啊？顶点到准线的距离嘛，跟顶点到焦点的距离，这个都是 c， 距离要一样嘛。这是抛物线的定义嘛，所以呢，这一段的话就等于这一段的话就等于呢，多少？这一段就是等于x 零嘛，这是 x 零嘛 ，c 加 s 零，这一段 c 加 s 零。我们根据抛物线的定义的话这个跟这个是一样的啊，那这个 c 加 s 零，所以这个也是 c 加 s 零，对吧？所以就等于多少呢？根号多少呢？第一P P 到呢那个焦点的距离啊，那以后我们就给它叫做 D 好了。那我们知道呢，这个是交半径的，D 分之 C， 是交半径，没问题，没问题吧？这公式很漂亮吧？蔡老师独门的公式，没问题吧？这个没问题吧？好，没有问题的话那我们现在用另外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把这个答案给算出来了。用初等几何的方法，这个算是解析几何的方法，因为我们有用到坐标嘛。这方法是解析几何的方法。那我们不用坐标的话，就初等几何。我们用初等几何方法也可以把它做出来，这没问题吧？没问题好，没有问题的话呢，我们现在把它给擦掉了好，没问题的话，我们先来看这是焦点嘛F 好，那我假设呢，这个叫西塔，这个呢是阿尔法嘛，这阿尔法，所以这个是2倍的阿尔法，因为我们已经证明了啦，证明了阿尔法等阿尔法不让嘛，所以这个是2倍的阿尔法。那这两个加起来呢是180啦。好，首先我们看看这个也是 D 啦，就是点到准线的距离是点到焦点的距离嘛，这是抛物线的定义，这是 D 嘛，对不对？好，那你看那 D 等于多少 ？D 的话就等于这一段嘛，这一段是2c，这一段是 c 嘛 ，c 对吧 ？D 是等于多少呢 ？D 是等于2c嘛，加上多少呢？这也是这一段也是 D 嘛 ，D cos 西塔 ，D cos 的西塔，没问题，没问题吧？
好，但是呢 cosine 西塔等于多少呢 ？cosine 西塔哈是等于 cosine 哈180减掉2阿法，就等于多少呢？负的 cosine 2阿法，对吧？是不是这样子？好，那没有问题的话呢，那就把它给展开嘛，展开是负的多少呢？这多少？这是2 cosine 呢阿法平方减1嘛，哦，背角公式嘛，就变成多少？变成是1减掉2 cosine 呢阿法平方，是不是这样子？对不对？好，那没有问题的话，我们看哦，我们呢把那个要把 cosine 呢阿法找出来嘛，我就把这个有 d 的都移过去啊，就 d 1减 cosine 西塔等于2c啊，对不对？那 cosine 西塔是这个啊，这一项是等于1减2 cosine 阿法平方嘛，是不是？所以等于多少呢？那1跟1又消掉了，那负得正，所以2倍的 d cosine 呢阿法平方哈等于2c啊，没问题吧？这消掉了，消掉以后我们就知道呢 cosine 呢阿法等于多少？第1分之 c 啊，2边开根号，这样子，没问题吧？